我现在在垦丁。啊，为什么背景是这样呢？就是因为我现在就是起床，然后要准备去吃早餐，但是因为现在外面下雨，所以没办法马上拍外面的景色给你们看。然后我们的房间里面呢有泳池，私人的泳池，所以等一下因为外面下雨的关系，可能会在这边先游泳玩水一下，然后可能晚一点点再出去外面再拍风景给你们看。然后我现在先要去吃早餐了， Go。我觉得我现在很帅气，我现在没有办法看镜头，我在认真当司机中。然后呢，后座呢是我的高中同学小笨跟婉倩，我们都认识很久了，十几年。对，还有文庆在帮我拍摄的文庆，我们认识了十几年，超猛，旅校到现在。然后我们这一次旅行呢，就是为了。有一位人妻婉倩，给你个镜头，对，挥个手。就是因为她刚结婚，然后我们就想说，那就来安排一趟，就只属于女生的小旅行，帮她庆祝一下她的新婚，算是什么单身趴，是不是？对。有人缠绵缠绵，这只是热烈热烈黄金敷衍。我想要副歌，哎，副歌是我们要动什么？就来个团舞。来了，开始了。改变，我是妈咪着她的双眼，后面耍雷。妈咪着她的脚尖，我是猫守着她的爱恋，一转眼看不见。秋香面店，五国五在二楼。空间，那因为今天假日，所以我们内用抵消是每人一杯饮品，然后限时九十分钟。嗯，对，那这边麻烦先帮我打一张卡片，放进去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位置坐定就不更换座位，但是你们要四处拍照是没问题的，只要不挪动餐点就可以了。好，对，然后没有menu，所以直接柜台点餐。好，谢谢。超可爱，我们刚刚已经打好卡了，然后这边就是他刚刚有介绍的，这边是计时的空间，计时餐厅，他会取一个餐饮费用或是计时费用比较高的那个去做收费，所以就看我们在这边待多久，如果待很久，可能就会超过餐饮费。然后你看，它真的是像那个一般那种上班族打卡的时间啊，上班、下班、加班，超可爱的。这边现场有卖一些生活选物，好可爱哦。那个是什么？这好像是明信片那种，镜子上面那种。哦，镜片。那这个，哇，好可爱、哦！明信片。杯子，那是杯子吗？可爱。哇，上面写什么？我有你，世界怎么样都可爱。
发现了一个秘境，就是呢，其实我们刚刚只是随便开一开，想说因为南湾实在太多人，然后我们就随便开一开，看有没有其他的海滩，结果就发现有一个很小的一条道路，然后有一个很美的海，完全没有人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走这条小秘境下去，看看到底那个地方到底长怎样。南湾真的太多人了，对，然后但是这个秘境呢，非常的很像热带雨林，对，很像热带雨林，完全就是未开发的感觉，哇。哇！我听到海的声音了，小心！这里好可怕啊！超可怕！来来来，听到海的声音了。月色摇晃树林，穿梭在热带雨林。哇哇哇！哎，你真的要小心哦。有了，这你可以吗？可以可以可以。要看地上吗？我们摄影师文静太伟大，我扶着你了。我扶着你，走。这是男友视角，真的。真的耶。这里真的是一般人不会知道，我觉得是在地的垦丁人才会知道。真的，愿意在这里嫁给我吗？哇！谢谢在地人的推荐，很开心哎！好美哦 ！Oh my god！会咬我吗？会痒痒的而已、啊。哇！它有这个哎、欸，好可爱啊！它有很多种哦，很多种。啊，你们明天有啊？它在帮我录。有啊，好。哎呀，掉下去了！它不是，它滑下去哎、欸，输了。它会掉下去。四点。那我就不会。啊！没有啊。那你很多啊。哎、欸，那你们明天几点？就过去。哎、欸，你几点吧？小猛啊！小猛都整天呐、啊。没有啦，早晚玩的。他们带我们去一个叫小狗湾，很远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就后壁湖那里而已、啊。后壁湖，因为那边是秘境，就是阿里啊。秘境。阿里好，先下去那边而已啊。好好好。然后地图上找不到的。好，那我们约一下，加个 line。加个 line 约一下。加一下吧。那加一下啦，有我们有。就是你们要拍照，那里就很漂亮。而且那边没有人会去。以前我们去的时候只有我们两三个人，那现在等等。这里。所以你们晚上如果。我有带四炉，然后也有带锅，等一下，所以就是我们要一些东西，加油，来东西，我们的小艳遇啦，开心。不会啦，我们就是我们常来啊。我们明天就是想要去沙滩拍一些照片，然后就多。现在来到南湾，非常多人，但是现在已经比较少一点，因为现在已经是接近傍晚的时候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想要去找，看看有没有水上活动，不会用湿的那一种。好，准备好了，好紧张啊！其实我们原本没有想要玩游乐设施啊，但是想说都来了，然后难得然后难玩，看到那么多人在玩，就觉得好像该玩一下。所以就决定挑战一项，然后跟他们讲说用比较简单的、轻松的方式，不要下水，对，紧张。好，来，加乖，谢谢。哎、欸，前面两个，后面两个。来，上车。后面比较顺利。好，来，妹妹，给你，上车。我分了，慢慢啊，就好啊。
看你看，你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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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讲，较会加一个梳妆秀落去。你啊，你啊，你啊，你啊！这露营的，唔是这个。这露营的，来，浪来了，坐好哦。浪来了，坐好哦。哦吼！来，救我一下，救我一下。再救一个，弟弟也救一个，等下坐着，坐着。等一下啦，滴滴拉下来，我来喂这边，喂这边。停止到市场啦！来，妹妹啊，进来，救我，救我，救我，来，走上来，来，行了。等一下，上来了，坐着。好，等一下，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来了，救我！我来，看姐，看姐，上来了，好好好，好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干嘛？孩子看完，来，小罐过来。我跟你们讲，这个很累，因为很累，站在后面，然后我们用拐子这样抓，你看我的手都红了。平常是没有健身的，手超酸，膝盖也超痛。然后我刚刚已经全湿了，全部湿掉。我刚玩到一半，我说我要换去前面，他前面超舒服，我要坐沙发。他们留我一个人在后面呢，好过分。他怎么能在甩出去？对啊，然后手整个全部超痛，然后脚也超痛，那个沙子一直在磨我。我们很期待你被甩出去，希望你被甩出去。拜拜。要酸要，所以你完全没有享受到，对不对？我要退追踪，我要退追踪。超好玩的，超过分的，耶！好好玩哦。吃看看来。哇，还请我们吃，这个是超大的，我想肚子饿，这个超大。谢谢。不算了，这你的工课，跟我的工课，我背啊呢。好棒哦！谢谢。吃看看。老板没有，那边有椅子啊，来。哎，有啊有，老板还招待我们吃欧蕾，在地的欧蕾。对，好吃。有很多。谢谢。像。你们会喜欢这次的垦丁之旅。我觉得垦丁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适合度假的地方，如果你们有时间的话，一定要好好安排一个假期来这边，吹吹海风，然后玩水，